农历年节脚步接近，春节除了是回家团圆，年节礼盒也开始准备。伊甸基金会庇护工厂今年就推出了9款新春礼盒，透过镜头一起来看看。距离过年已经不到1个月，而过年除了回家团圆，年节礼盒也该开始准备。伊甸基金会今年也推出了9款新春礼盒，内容有蔓越莓小西饼、红梨巧克力饼干、雪 Q 饼等多款点心，并在17号举办春节礼盒发表记者会。那我们的玛纳的庇护工厂，我们推出了9种非常特别也非常好吃的春节礼盒。我也呼吁我们的乡亲哦，可以一起来购买哈。那我们的玛纳庇护工厂都是我们所有的身心障碍的伙伴哈，来一起为大家。就是他们慢慢学习，然后慢慢来做出这样的一个糕点，所以糕点里面就富含很多他们的用心跟他们的认真，所以每年在过年之前或者是各个节日之前，我们的伊甸的庇护工厂也非常的努力，非常的认真来做相关的一个活动，那今年也不例外。那每年我们像饶庆岭县长都非常重视我们的庇护工厂的一个销售，所以在这边我也特别代表我们饶庆岭县长来谢谢我们的伊甸基金会跟我们一起成立这样一个玛纳的庇护工厂，在这边来照顾我们所有的身心障碍的伙伴。而在记者会中还特别准备了惊喜，为庇护员工小文献上了生日祝福。生日愿望是可以学很多东西，然后可以卖很多东西。已经来到庇护工厂10年的小文，从外场的清洁、包装到现在学习手工饼干制作，一步步挑战自我的潜能，往自立生活向前迈步。这一群身心障碍者在我们训练的过程中，产出了很多的技能，训练出很多的能力，制作出很好吃的美食跟饼干。也借由今天的公益宣广，让社会大众能更清楚这群身心障碍者在我们职业重建里面的目的跟价值。伊甸基金会常年致力于为身心障碍朋友打造职业训练环境，帮助他们学习职场所需要的专业技能，培养人际关系的应对。新年送礼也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健康美味的礼盒组不仅能吃得安心，更能给身心障碍者最直接的支持与关怀。记者杨子轩，台东市报道。